其实美女追我的人数不清，当初我不知为什么选择嫁给你，事到如今我都找不出原因。想想以前我也帅气，自从我把你娶家里，天天被你气个半死，然后不小心越长越不走心，都是因为你。只会和我说嘴皮子，从没过上那好日子。昨晚你出去陪兄弟，喝到吐满地，结果跑到猪圈，睡得也安逸。我是不愿意打扰你，看到你睡觉的样子，就像那下凡的仙女，又怎么忍心把你吵醒，你都不懂我心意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那当然了，那还用说？那你起来吧，不用跪了。起来了，一会儿。